双十一你又剁手了吗？今年的双十一和前2年相比，气氛上面冷清了很多，这个销售额啊也差了很多。但是呢，比不住这些平台啊玩套路啊。比如今年的某猫玩了一波好套路，每年的双十一都是计算双十一当天的一个销售额，今年呢从11月1号开始就开始计算了。细心的网友应该发现了，某猫到现在为止也没有发布它双十一当天的销售额是多少。咱们可以去计算一下，今年某猫的双十一成交额从1号到11号总计是4982亿，但是呢从1号到10号我计算了一下都有3000多个亿，那双十一当天相当于也就只有1000多个亿。想想2019年双十一当天的销售额是多少呢？2684个亿，相差了多少？这个差距是很巨大的呀。所以某猫今年是玩了一把数字游戏。反过来咱们再看看大强子的某东，它的计算方式一直以来都是从1号开始计算到11号结束。那2019年是2044亿，2020年是2715亿，数据是增长的，反而某猫是倒退的。但是以实际数字来看呢，某猫的增长是巨大的。这个数字游戏玩的真溜啊。我这样说一下，就防止视频前面的某些键盘侠说今年因为疫情的缘故啊，电商的销售额都不是很理想的。那为什么某东人家的这个销售额是增长的呢？人家的计算方式一直都是这样的，也没有改变。反过来某猫的计算方式改变的呢？这就是其中的一些套路。那出现这种情况，说实话是我意料之中的。可能咱们只看到了这个销售额，销售额背后的东西很多人是没有去考虑的。其实今年双十一最亮眼的并不是这2大传统电商平台的销售额，而是在近2年兴起的短视频直播卖货。不知道视频前面的你有没有喜欢哪一位博主，并且在他那里进行购物？那咱们就说一下某宝、某音、某手他们3个平台的一个直播卖货。都知道某音和某手在这个短视频领域啊已经是深耕这么多年了。有一句话是这样说的，北某手南某音，但是具体是不是这样的我不知道啊。反正我知道一个情况，我老家是北方人，所以我们那儿的确用这个某手的也非常多，但是近2年呢用这个某音的也是非常多的。为什么我要提一下这个直播带货呢？很多人他会忽略一个问题，他们这些通过短视频来带货的，他们这个粉丝粘度是特别高的。你首先是因为喜欢他的作品，喜欢他这个人，你才进入他的直播间进行购物的。那这样的话，客户并不是因为某件商品而去购买的，有很多的网友是因为这个博主进行购买的。我喜欢他呀，我在哪里不是买？所以说我还不如在他这里买呢。尽管有一些那些直播带货的人喜欢演戏，但是算下来好像也比这些传统电商要便宜一点嘛，那就在这里买吧，是不是这样的？所以呢，通过短视频输出而产生的直播带货，它的客户粘性是非常高的。那传统电商呢，我需要什么东西，我上去搜索一下啊，直接买了，在哪个地方都是买。它客户之间的粘性非常散，可能另外一个平台有优惠，他就到另外一个平台去了，它就是这样的。特别是今年某手那个头部主播都知道是谁，辛巴，他今年双十一的销售额是多少呢？18.8亿，这个数字可以说是非常庞大的。咱们不要忘记一点，某音和某手他们2个是短视频平台，在短视频平台上卖货，当天一个人就能卖掉这么多，就能卖出这么高的销售额，这是什么概念呀？何况短视频带货在近2年才刚刚崛起，他们2个是国内的一个巨头，可以这样说吧。反过来咱们看看某宝的直播，虽然说销售额上要比这2大平台要多，但是咱们要考虑一个因素啊，某宝它本身就是一个传统电商，它是在电商的基础上加上了直播，那本来客户到他这个平台上面就是来买东西的，那如果说有人给我解说这个产品还能优惠一点，我要不要到他这里买啊？所以它的成交额才会大一点。但是出现了一个问题，它绝大多数的销售额都是由那几位头部主播而产生的，其他的那些小主播那些流量真的是寥寥无几。我可以这样说吧，看一下薇娅和李佳琦他们直播间双十一当天的一个人数，占据了整个某宝直播的总人数的多少啊？我都不想说了，太可怕了。就是这样的，
流量太过于倾斜。如果说某宝的直播没有这两个了，那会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呢？反过来咱们再看一下某音和某手，咱们日常当中在刷短视频的时候，是不是经常会刷到有人在直播卖货呢？并且很多，普遍销售额还不错。这就是因为人家的客户是因为他作品的质量，喜欢他这个人才进去买东西，和某宝的那种人家本身就是到上面来买东西图个优惠购买的两种区别。这样的话到最后会导致一种情况，某宝的一些客户会流失到这两大短视频平台。为什么会流失？我刚刚已经说过了，我喜欢博主，我喜欢在他那里买，没有什么理由，就是这样的。所以在短视频领域，某宝可以说是输得一塌糊涂。不要看销售额多，因为他就是干这个的，人家是干短视频的，捎带着就把直播带货给做起来了。那在未来的3到5年甚至10年来说，直播带货一定是一个风口，这是毫无质疑的。但是呢，某宝在直播带货的这条路上已经被国内的2大短视频